美国国务卿希拉里·克林顿抵达希腊，将会同政府官员举行为期两日的会谈，预计将重点讨论到希腊的经济危机。希拉里·克林顿在结束了土耳其之行之后，星期六抵达希腊，他将会在星期日会见希腊总理帕潘德里欧。随行的一位高级官员说，希拉里·克林顿在雅典会谈期间将会在公开场合以及私下敦促支持帕潘德里欧的紧缩计划，该计划旨在获得下一批欧洲和国际救助贷款。